昨天压力算项问鼎巅峰第一，那作为射手博主，我特意花了两节高数课的时间去研究他算项的打法思路。首先从一级对线开始，所有教学博主说的最多的就是26秒上线存一枪，但这根本不现实。正常来说是27到28秒，像我这种出门直接铁剑的会更晚一点。上线打鲁班其实无论怎么样去打本质都是一样，别被他一砸中就行。但是这里肯定会有一些宝贝不懂啊，一般来说他们习惯去一技能打三兵再后拉一这样去打，但实际上你要是把把都这么想，那你绝对会觉得乏力。我有些话不得不说啊，这期更多会给你们补一些基础知识，因为这个英雄存在的误区实在太多了，上至巅峰百强，下至星耀钻石，都存在很多这样的毛病。你们多去看一下高手的巅峰集锦，就会发现无论是绝活还是补位，人家绝大多数都不会这样打。其核心在于这是一件高风险低容错而且回报并不高的事。拿这把的鲁班举例，你再怎么拉扯，他的一技能是由他发出的，所以博弈在于他给不给你机会，而不是你自身能不能抓住机会。就算一技能他没抓住扔空了，那只要他辅助配合好，抢线给你拿捏了，你第一波就会被打掉大状态，对线彻底崩盘。而他就算被你操作了，只要他的段位够高，及时撤退，他还能继续给你博弈下一波红损。简单来说就是第五人格中的求生与监管，控制你的二技能和双向的拉扯。你单杀对面是因为他给了你能操作的空间，而他单杀你是他自己抓住了机会。我这样说兄弟们应该能懂了吧。我们继续往下，此时时间来到2分钟，王洛君吃完中线来上，那一般来说像这里可以考虑去转线了，因为河道视野已经控住，夏侯惇是游览网红刷，但是这里我没状态啊，所以我的选择是稳妥起见，先回家把状态补好再考虑下一步决策。我的出装比较特殊啊，我是逐风无尽那一套，因为现在主流出装已经从黑切宗师无尽变成了黑切无尽隐刃，所以我再次提一嘴这个，两者的思路其实是一样的，而且我觉得我的这个会更好用，所以再次给你们推荐一下。我就讲两个点，第一个从核心利益角度来说，我是一个教学博主，出装这东西只会给我带来争议，收益是很小的。第二个是我自己在高分段一直都在用这一套，从逐风出来我尝试过后，所以我再次推荐给大家试试，到时候你觉得不好用再换回来就是了。总之教学的目的就是为了让大家上分更加顺利，所以无论出装还是思路，只要能利于大家上分的我都会去做，至于我自己能做到哪一步那就看运气了。好，那我们现在聊完双向的版本趋势，继续回到对局。这里中野把中线权拿到，海诺迫于中线压力回中守塔，那我们现在唯一要警惕的就是游览网红刷的夏侯惇。香香对线只要二技能挂到人，那基本都能打，这里扔到两人苏烈补上控制，将敌方血线压残，但是对面夏侯惇来了，所以我们先拉开身位再输出，还是一样的，这波小团继续我们的射手第一原则，只打正面团不打多方位，如果有人绕后请你把他找出来。两次一技能调位，第一波是夏侯惇大招赶来，我们拉开身位往塔里滚，第二波是海诺赶来，我们往上滚，找好输出位置，其实就是这个原则，当你听多了强调多了，他就会成为你的肌肉记忆，打团站位就不再是你的难题。哎，那小陈，我练会这个是不是意味着我和高手一个水平了？不，比起站位更难的是你的进场时机。是的，射手进场也是要看时期的，低分段打上头他不会有意识的去盯你，但是高分段不同，敌方五个人会一直在背后默默的视奸你，直到你露出破绽然后把你干掉。这里法师动到刘禅，我们跟上输出拿到第三个人头，与此同时我们配合苏烈把线清完，那周围也没有其他中立资源，所以我们清完线直接回家。来到中期，其实感觉现在射手对于呆游之分并不明显，像双向的打法在对线期，也就是前期偏呆都是以对线为主，中期偏游以发育为主，虽然经过版本的更替在前中后期都有不错的表现，但中期还是他的一个疲软区，所以香香在这个时候相比于其他射手更考验召唤师的刷钱能力。所以在中期我推荐这样一种刷钱路线，就是固定去红区的那条路发育，这样你所能拿到经济池就是中路加红区以及你所在的那条路的线，两条线加一片野区，在中期的时候小心应对，不要被多次蹲死，等到十分钟黑豹刷新，你的经济至少能在8000以上，也就意味着这一整把你都会处于一个高经济的状态，只要自己手法再好点，基本就是暴 C 一整局的情况。而且这样打还有一个好处，就是你所在的下半图通常会多人，因为一般来说这个版本的打法在中期偏向 C 分带，但是中单很难给你强补刀，辅助不给你分钱，那唯一留下的就是那个边路或者打野，在关键性的资源抢夺上，
他既抢不过你，也不太能跟你抢，所以总的来说就是安全性更高，能刷的钱更多。再加上边野一般来说发育良好的情况下都是作为队伍的尖刀向外突破，像这把大司命拿到蓝收掉主宰再去过下，我又可以把他的蓝也拿掉，所以除去固定收益以外，把边野从刷野或者守塔中解放出来，他们所创造的额外收益都是会辐射到你身上的。刷完钱我们来跟团打节奏，所谓打节奏其实就两点，一是去对面野去抢资源，二是推塔把对面往家里赶，两者的本质目的都是压缩敌方的生存空间。像一般情况下我们可以叫大司命在我们周围去拆火对面前排，没必要压那么深，但是他一定要进去，那我们打团还是一样，能推塔我们就先推塔，推不了塔再优先打自己脸上最近的敌人，射手第一原则用到底。这里在我们打野和对面亚联一换一之后，对面其实是有机会翻盘的，因为这里我摊 buff 没有及时撤退，所以只要对面能够打到我的掉点，那就还有机会奋力一搏。但是流沙二闪补上控制，他的队友没接上，那不好意思，这一局直接被我们运死，再没可能翻盘。所以如果你们对阵容没有太大理解，但是又不想打得太艰难，那就只需要看一个点，阵容是否太肉或者太脆。具体一点举个例子，边路和打野都是坦克，那辅助最好补个孙兵之类的软辅调节阵容。同理边路和打野都是很脆的野核，那中辅就要出工具人和硬辅保证控制和视野。射手都是很吃阵容的英雄，所以我们在赛前一定要多和队友沟通，以便我们更好的输出。10分钟10000经济差，直接平推，欢迎来到发育路。